那是一回事。所以我们就是先求有，再求好啊。就像不动产一开始都是要买烂的，买烂公寓，越烂越便宜越好啊！千万不要听别人讲啊，那个5楼不能买，爬不上去，别闹了啦！你如果要从不动产开始的话，一定要从烂公寓啦，一样会有人租，不好租而已。投报率一样会相对的会比较高，那你就可以知道烂公寓要怎么翻修，是不是？是不是就是这样子？要先买到嘛，然后你再去想办法翻修嘛，然后再去算投资报酬率嘛，然后再去找银行贷款嘛。这一连串的过程你没有经历过，那就是听别人讲，公寓不要买，屁啦，我们都在买好吗？我们都在买，好不好？4楼、5楼就是便宜嘛，就是比1楼便宜一半以上啊，就这么简单。你就偏偏要买1楼，投报率又没有，投报率没有，贷款的利息又很高，你撑得下去，你可以买，确实1楼比较好，没有错，我也知道。好的东西价格高，投资报酬率低，你能学到的东西就会变少。你是要让自己强迫学习呢，还是不要学习呢？对不对？买烂的东西，想办法把它变好，让它提升这个价值，这是一个技能啊，这是一个技能，好不好？不要听别人讲公寓5楼不能买之类的不知道谁讲的哈。总之，很多人在想公寓5楼不能买，那个不能买，这个不能买。你的钱就只能买公寓5楼，你没有选择嘛，对不对？人生如果有这么多选择的话，是不是每个人都发财的那为什么每个人都没办法发财？因为他们不选择烂的，他们只会选择好的。比如说预售屋，就这样子好美丽，好新对不对？烂的你不去选择，你怎么知道有没有机会？是不是买到特别便宜的中古屋？特别便宜的中古屋，单价又很低，你的压力才会小嘛，压力才会小，数量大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忙起来的时候，你就可以享受那种焦头烂额的感觉。这边要整修，这边要翻修，这边要出租好多问题，那边又漏水，这边又租客又反映什么问题，然后那个租客又不缴钱，等等等等这些你都体验完了之后，你就可以知道不动产要怎么做了嘛，它就是个游戏。